今晚从佛山拖过来一辆帕欧的保时捷帕拉梅拉，一张纸都塞不进去了。大哥说出差了2个月，车子就放在停车场2个月，回来之后发现车子前面居然塌了下去。大哥立马联系 4S 店，被告知大概率是空气减震坏了，换2条要43800。大哥听完吓了一大跳，07年的车子都不值多少钱了。幸好大哥之前收藏了我们的视频，知道我们可以高质量维修，于是连夜把车拖了过来。空气减震漏气了，我们只需要把易损件更换掉，再利用专业设备扣压出新的气包，就可以解决漏气问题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伸出发财的手，点赞转发起来，让更多有需要的豪车大哥们知道我们。不到1盏茶的时间，师傅就把减震修复好了。这样的维修，你觉得我们收车主多少合适？评论区留言讨论一下。